俗称武汉肺炎的2019新型冠状病毒的疫情继续炭烧，全球确诊甲死亡的人数嘛一直在增加，台湾嘛出现死亡的病例。卫福部长陈时中为疫情指挥中心成立以来，用要逐工拢亲身就线面对媒体，有时阵一天甚至有3场的记者会。安尼积极沟通，就是要让民众会当随时掌握疫情，稳定民心，同时嘛来严守台湾防疫的战线。其实，陈部长的老母亲去年底才打过身，伊是忍着失去着母亲的疼痛。徛伫第一线防卫台湾。华视新闻独家来采访到陈时中部长的亲友，讲陈时中细汉就真聪明，讲陈时中的外号叫做顺时钟，讲顺着伊行就对了。甲陈时中亲共一领开骹裤啊大汉的好朋友，佫讲，即摆为着台湾的防疫，无啥有法度规心落困的陈部长，其实是真重困民，甚至。联考的时阵，佮困甲流喙烂，甲这个作文的考试单啊，拢误淡去了。继续就来看咱的记者大心来观察这位，红叫做是更替部长的防疫指挥官陈时中。2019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继续升温，防疫如临大敌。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逐天照例开记者会，手提柜台资料。指挥官陈时中今日上头前，带防疫专家的团队对外说明上新的情形。这是陈时中即马逐天的日常。我刚才回来，所以头脑有点灰哈。疫情爆发后，陈时中无休假，虽然真疲劳，因过毋捌破忝过。新冠病毒飞过1000公里，直逼台湾港门。1月20，指挥中心成立。1月2日，55岁女性台商为武汉返来台湾，正做头一个境外移入的确诊个案。疫情紧张同时，陈时中肩头的担嘛愈来愈沉重。因过外界毋知影的是，因老母伫去年底过身。陈时中强忍着丧母之痛。徛伫第一线，大家很关心你有没有休假睡觉？休假是不可能的，睡觉当然是要睡的。吃饭呢？吃饭有吃得好吗？吃饭吃便当啊。吃便当。2月7日，头一批武汉台商包机247个人，经过波折总算返来到台湾。陈时中请风雨衣到机场专程感动，结束后伊讲到检疫所，等所有人安顿好，才返来台北。规暝拢无困，过两天竟为早起8点半开始，陆续召开3场的记者会，接会伫外国的台湾人费尽心力。因过议员传出一个台商确诊的消息，和这个外界眼中的更替部长，难忍着失节情绪，点点七八赛这个画面，让人心肝袂舒，占地位。我们让他回来。虽然不希望，说在统计上有相关的一些确诊的病人，那但是呢，反过来想，那也等于是很有可能也能够救他一命。抱歉在情绪控管没有做好。那不过总是大家就觉得，对不对？同仁达他这么努力。这个呢，等于是把他的那个防疫的底线给他突破嘛。他事实上是硬汉，但是呢，硬汉掉眼泪那才厉害。看到他哭的时候，那时候我有稍微跟他联络，想要跟他联络，希望他太太把他架起来去睡觉。台北医学大学喙孔医学院的院长王大元是陈时中的囡仔伴，多年好朋友，嘛是大学的学弟。头一摆看到学长流目屎，真唔甘。
今年67岁，陈时中自细汉就真巧，学生时代一路做学霸，为建中中学读到台北医学大学艺术系。王台湾院长讲，其实陈时中有一个外号，而且真爱困，连大学联考的时拢困甲流喙烂。部长，我们陪你一起等。他是顺着他的想法走，所以呢，大家都称为顺时钟。就他很喜欢睡觉，联考的时候呢，听说是在考场里面睡着了，考卷上面都一片湿，所以呢，他只好说，在考卷上就沿着那个口水的方向这样子写，那可能很有艺术感嘛，所以作文的分数听说还很高。真是人，真是人，当年真爱困的学生，2017年，陈时中接下任命，变成卫福部头一位气科医生出身的首长。以冷静、明断、果决、真够沟通等等特质，在这场防疫之间，拢看甲真明显。大家好，我是卫生福利部部长，我们可以回家了。2月7日，台湾对国际邮轮下达禁止挖港令，列乘邮轮保万乘客停伫外海。2月7日到基隆港，由陈时中拍头阵，带大批防疫人员登船进行分流的采检。4点钟后，结果出来啊，拢是阴性，1000多名人客总算会使回去啊。我们非常的高兴，也非常的骄傲。我对我们的团队，我觉得这次我们真的展现了我们台湾的实力。这一仗我们打赢了。第一个，他愿意承担责任；第二个就是他很果断。他是一个非常尊重专业的部长。蛮多朋友说，他们每一天要看这个部长记者会讲完话，他们才会觉得很安心。他对于很多民众来说，已经是一个让他们觉得放心的象征。感叹老爸辛苦，陈时中的后生在面册顶面写讲感谢大家关心。伊讲对老爸真唔甘，也过嘛感觉真骄傲。写讲因老爸最近真辛苦，连厝内人拢真来伫电视以外所在看到伊。因过因会一直替加油，伊个分享插画家画作，讲上佳的这张图，充分感受到后生对老爸孝听甲支持。为指挥中心成立5个月来，陈时中逐天亲上火线主持将近50场的记者会，希望讲会使稳定民心，无要让防疫出现漏洞。不过2月16日这一天，伊的面色特别沉重，因为台湾坚守零死亡个案的风线，嘛是被拍破。这个案例呢，最主要就是60余岁的男性，有 B 型肝炎及糖尿病的病史，无出国旅游史，亦非确诊病患之密切接触者。他是不是有可能是我们社区感染的首例？谢谢。应该可以这样子说。死亡病例第19例是一个61岁白牌车司机，1月27开始驾扫，2月73就医被诊断为肺炎，送入符合隔离病房。2月15暗时因为肺炎合并败血症死亡。这敢算是社区的感染病例？记者会上，陈时中讲出沉重的答案。不过，烦恼民众行了过头，3点钟后，伊又搁出现，想要对台湾人讲的是：唔免惊，咱并无倒。其实社区感染基本上是要社区内有连续性的人传人，而我们的这 case 是一个零星的个案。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，因为这整个的情况来看起来，社区发生连续的人传人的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低，请大家不要恐慌。指挥中心再三强调讲，这件死亡病例会使找到感染源，所以讲不是社区的传播，守住第一线，台湾才是关键的时刻。防疫你自己帮自己打几分？我自己就留在社会的评价吧。秉持踏入医界的初念，对更替部长陈时中加出面抗疫的医生来讲，在防疫这条艰难的道路上无拍分数，只有强度难关，尽力去做。卫福部面册专业冒几百万名网友鼓励留言，并且来自各地用手写的祝福卡片，感谢这阵固守第一线、甲病毒抗衡、替你我守住疫情的勇士。台湾人民同心协力的抗疫。5万光阴结束这场艰难的战役，
化险为夷。防疫人员，你们辛苦了，加油！回来真好。那我也要跟陈部长、跟所有医疗团队说声谢谢你们。谢谢阿周部长，让我们的家人可以顺利返台回家。谢谢你们。